原标题宣城县，从大跃进到大饥荒，一锦福宣城历史文化研究，微信版第297期701农业大跃进的星期1957年11月27日，人民日报发表题为建设社会主义农村的伟大纲领社论，第一次明确提出大跃进口号。同时在12月12日人民日报社论必须坚持多块好省的建设方针中发出把1958年的各项计划指标定了尽可能先进些的号召。1957年12月下旬，中共宣城县委召开县委扩大会议，贯彻10月党中央召开的八届三中全会关于批判反冒进、组织发动大跃进的精神，并根据八届三中全会精神，县委委员普遍对右倾保守思想做了检查和批判。在批判右倾保守思想过程中，乡镇党委书记、解放思想认为粮食产量还可以再提高。在这种情况下，县委原计划1958年粮食生产任务39619.5万公斤改为44000万公斤，并提出实现双千金线的口号。趁年冬，水利建设指标一家再加，大跃进气氛初露端倪。1958年6月，省委召开三级干部会议，传达中共八大二次会议精神，提出安徽省1958年工农业生产新的奋斗目标。其中农业方面，力争全年粮食产量比上年翻一番。这次会议使全省各地在经济建设上急于求成的思想急剧膨胀起来。会后，各地层层制定违反客观经济规律的生产指标。在这种形势的感召下，1958年2月16日，中共宣城县委召开了有1100多名县直机关干部职工参加的支援农业大跃进史诗大会。2月23日至28日，中共宣城县委召开了第二次代表大会，会议研究了1958年各项任务，通过了苦战一年实现粮食亩产800斤、皮棉100斤，并创造双万斤山芋、双千斤水稻、千斤玉米、千斤紫棉、500斤干啥的典型丰产经验的决定。6月3日县委第一书记周俊在县直机关干部大会上传达5月中共八大二次会议通过的鼓足干劲、力争上游、多块好省的建设社会主义总路线的精神，并根据总路线的精神对全县的各项具体工作做了修改，提高工农业生产指标，粮食原计划保证 4.4 亿公斤，争取 4.8 亿公斤，修订未保证 6.5 亿公斤，争取 7.5 亿公斤，要求达到 8.5 亿公斤。工业生产产值原计划7778万元，修改为15000万元。县委要求每个人必须以总路线的精神来衡量自己，以达到解放思想，破除迷信，敢想敢说，敢做敢为，大胆创造。同时对总路线持怀疑和消极态度的要开展批评和斗争，以保证大跃进顺利进行。此后，县委组织报告员、宣传员及各种宣传队计2400多人到各乡镇传达讲解总路线的精神，各种宣传队深入各地演话剧、放电影、幻灯合力、用快板、诗歌、古词等各种形式宣传总路线，使老幼皆知。至7月初，宣城城乡到处出现跃进门和踢破地球冲破天、一天等于20年等标语口号。经过一连串的宣传和发动，宣城各行各业都掀起了大跃进热潮，尤其是农业上，在自上而下违反规律、人为提高生产指标、批判右倾保守的浩大声势下，很快刮起了虚报产量的浮夸风。1958年入夏以后，各地禁放高产卫星。7月19日，宣城报报道，七口乡联合社18名团员
放出亩产茶叶 643.5 公斤的卫星，破世界茶叶产量最高纪录。8月12日又报道，周王四和乡清风社放出亩产 8201.5 公斤早稻卫星。8月16日还报道，双脚一社第八生产队放出一颗中稻亩产 5938.5 公斤的卫星。这些所谓的卫星无疑是制造的虚假，比如双桥一社的卫星实际上是根据上机图暗地里将18.9亩同样品种快成熟的中稻并于12亩田里，收稻计 7126.3 公斤。收割时省地县委组织参观团参观，并派人监打验收。芜湖地委专区还发来贺电，自此后在左的思想指导下，浮夸风愈演愈烈，当时放出的各种卫星难以计数。在人有多大胆得有多高产的口号声中，亩产创造了一个又一个天文数字，连续拔高粮食产量，不断放更多更大的卫星，出现一个一个的卫星田。应该说宣城县声势浩大的大跃进运动是从农业开始的。面对违背客观规律的大跃进情况，当时宣城县不少干部群众提出了质疑，比如县委提出实现双千金县口号时，有干部群众提出步子跨得太大了，小面积行大面积不行等意见，立即遭到批判。据县委1958年工作总结称，抓住了整风之纲，通过鸣放辩论树立了巨大的政治优势，打击批判了各种右倾保守思想，不示弱观潮派、秋后算账派，从而为生产大跃进扫清了思想障碍。大跃进和人民公社化带来的问题在全国普遍存在。1958年秋冬，党中央有所觉察，11月起召开了一系列会议讨论和研究解决这些问题，着手纠左。1958年冬，县委召开有关会议，贯彻中央关于纠正左倾错误的精神，但由于对左倾错误的认识仍然保持在关于大跃进和人民公社化的左倾指导思想的大框架内，因而左倾错误不可能得到很好的纠正。县委在安排1959年国民经济计划时仍然是高指标，其中粮食包产指标为9亿公斤，比1958年粮食实产 2.15 亿公斤增加3倍多，工业产值保证数为 11,142 万元，争取完成 13,120 万元，保证数比1958年增加 2.04 倍。02反右倾运动星期一，1959年7月，中共中央政治局在庐山召开的八届八中全会，原定主题是纠左解决大跃进中存在的问题，可是会议后期由于国际国内多种因素的影响，毛泽东对彭德怀等人的不同意见进行批驳，使会议的主题由纠左变为反右，在全党范围内开展了大规模的反右倾斗争。从9月开始，宣城县本来就没有实质作用的纠左中断，县委在全县开展了更大规模的反右倾斗争。县委成立了整风领导小组，由县委第二书记任组长，县委书记处两位书记任副组长，公社党委和县直机关分口成立了整风领导组。运动分三个阶段，第一阶段学习文件，提高认识，开展鸣放；第二阶段重点批判，向党交心，组织干部进行专题辩论；第三阶段进行思想建设，系统提高。运动中参加向党交心的干部都对自己的错误言行做了检查，进行自我批判，同时还进行更大范围的相互揭发批判。10月13日，中共宣城县委召开了有8000人参加的四级干部大会，进行体委反对右倾，鼓足干劲，更全面的掀起群众性的增产节约运动新高潮的动员。动员大会后，即将陶大本和朱平两人
作为右倾机会主义分子进行批斗。陶大本和朱平均系县委副书记，他们曾对农村中存在的大瓜共产风、农民吃食堂、一瓶二吊、强迫命令和虚报浮夸等问题提出了自己的意见和看法。反右倾中自然被当作攻击三面红旗的罪证。在对陶朱两人的批斗中，县委第二书记郑重也被牵连。根据所谓的揭发材料，县委认定以郑重为首组织了一个反对三面红旗的反党集团，其成员有县委副书记陶大本、朱平及常委孙增奎等人。在批判这个所谓的反党集团的同时，县委又乘胜追击，扩大战果。在不到一个月的时间里，县直机关就有42名科局以上干部被重点批斗，占党员干部总数 3.1%， 其中右倾机会主义分子16人，占党员干部 1.2%， 开除党籍3人，留党察看8人，撤销职务2人，严重警告3人，严重右倾思想20人，占党员干部 1.48%， 撤销党内职务1人，党内严重警告4人，免于处分15人。严重个人主义6人，占党员干部 0.45%， 党内严重警告1人，党内警告1人。这些人基本属于对总路线大跃进、人民公社持有不同意见的人，而被上纲上线到反对党的领导、反对社会主义，企图被资本主义复辟开辟道路。中央曾规定反右倾斗争不扩大到农村基层，但当时宣城县掀起的反右倾的风浪已经波及到了农村。1959年11月，县委决定从12月份起，用一个月的时间，结合反右倾斗争，在全县农村开展一次整风整社运动。其主要内容是整顿和巩固农村食堂，安排好农民生活，激发四类分子的破坏活动。整风整社的主要对象是批判有严重右倾思想的基层干部和有富裕中农思想的农民群众。为了加强对农村整风整社的领导，各公社党委均成立了整风领导小组。于是一场讨伐右倾的斗争风暴又席卷了全县农村。全县的反右倾斗争自1959年9月起到1960年4月结束，共历时7个月。据统计，当时全县参加反右倾斗争的干部4774人，其中党员1344人。期间受到批斗的有2760人，其中国家机关干部149人，农村基层干部和农民群众2611人，平均一个大队有14人被批斗。在被批斗的干部和群众中，有1098人受到各种处分，1662人免于处分，其中被认定为右倾机会主义分子16人，严重右倾思想20人，严重个人主义8人，阶级异议分子5人，坏分子 0 人，一般右倾54人，违法乱纪11人，分别受到党纪和政纪处分的59人，因有其他问题受到刑事处分的15人。作者：系安徽历史学会会员、宣城市历史文化研究会员秘书长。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